大家好，这里是零点放映室，本期为大家带来电影《超完美男人》。霍利的妈妈是一位单身母亲，她一直都在不停地谈恋爱，但是每次结果都是不尽人意。妈妈每次失恋都会带着她和妹妹离开，去往另外一个地方生活。这一次他们来到了布鲁克林区，在这里妈妈去了一家蛋糕店做销售，霍利也认识了新的朋友亚当斯和艾米。艾米带着霍利去了他叔叔本的酒吧，本说当送给女人一束兰花的时候，她就会漂浮在充满无尽想象的空中。霍利想让妈妈感到愉快，不再因为恋爱而绝望，他决定以一位陌生男人的身份送给妈妈一束兰花。妈妈收到兰花十分开心，而此时妈妈也收到了蛋糕店经理送来的玫瑰。渴望恋爱的妈妈便认为那束兰花也是她送的，妈妈很快与她坠入爱河。而明白真相的霍利努力地在阻止这场恋爱的发生。霍利再一次去找了本，借着写论文的名义说着妈妈身上的特点，例如难过时喜欢听的歌。本给了霍利有着轻松音乐的光盘，并解释了霍利所认为的完美男人的定义。慎重考虑后，霍利决定以本的名义写一封信，并将光盘送出去。妈妈收到信后十分开心，霍利播放了信里的音乐，他们不由自主地跳起了舞。几天后，妈妈又困惑起来，她觉得本就像幻影，看不见摸不到。霍利不想让妈妈难过，于是她给本照了一张相，连同信一起给了妈妈。妈妈收到照片很惊喜，而霍利却不得不一次又一次地去圆这个谎言。霍利去了亚当斯的家，用着他的电脑以本的名义给妈妈发着邮件。就这样，时间一天一天地过去了。同样是单亲家庭的亚当斯对霍利产生了感情，而和妈妈聊天的过程中，霍利也更加了解妈妈。妈妈的梦想是做一名烘焙师，本来已经申请好要上优等烘焙学校的她，得知自己怀孕了，她十分开心，认为孩子一定会让她的生活更美好。没想到爸爸不同意妈妈生下孩子，于是爸爸和妈妈离婚了，妈妈独自抚养着两个孩子。妈妈一直都觉得很对不起这两个孩子，如果再给妈妈一次机会，妈妈还是会选择生下孩子，因为没有他们的生活，妈妈不知道怎么办。知道这些的霍利很感动也很惭愧，他知道妈妈很爱他们，也为他们付出了很多。妈妈好几次都差点和本见面，害怕露馅的霍利决定让亚当斯代替本给妈妈打电话说分手。亚当斯给妈妈打了电话，吞吞吐吐地说着，当他坐到电脑前看到桌面上霍利的照片时，他分心了，最后并没有说分手，反而说着恋爱的感觉。霍利见到亚当斯后埋怨着他，而亚当斯直接向前吻上霍利说，那天是你让我分心了。霍利将自己与妈妈发的邮件打印出来给了本，本难以想象会有人和他精神那么契合。霍利也和妈妈说了真相，失恋的妈妈和往常一样决定搬家。而此时亚当斯送来了专门画给霍利的画，画的背面是亚当斯喜欢他的话语。晚上妈妈和亚当斯聊了起来，亚当斯说每个人都会害怕，但是那不是逃避的理由。下定决心的妈妈决定留在这里面对一切。妈妈参加了烘焙比赛并获得了冠军，而本看到邮件后去找了妈妈。妈妈和本按照邮件中的约定约了一起看电影。喜欢拼写单词的妹妹也参加了人生的第一次比赛。霍利穿上了专门为舞会买的红裙子，牵着亚当斯的手去参加了他梦寐以求的舞会。